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草胡椒，外來植物，中藥名：草胡椒，性味功能：辛、涼，清熱解毒，散瘀止痛、止血。銀華，外來植物，葉片二回乳狀分裂，葉護生。白花燈籠，鬼燈籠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：鬼燈籠，性味功能：莖及葉，微苦、甘、寒，清熱止咳，解毒消腫。根或根皮，苦、寒，清熱、解毒、涼血、消腫。水豚花，水楊梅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托葉二裂，中藥名：水豚花，性味功能：味苦、澀、性涼，清熱祛濕，散瘀止痛，止血斂瘡。平婆，鳳眼果，外來植物，葉柄頭尾腫脹。葫蘆茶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身複葉護生，中藥名：葫蘆茶，性味功能：微苦、澀、涼，清熱解毒，利濕退黃，消積殺蟲。穿心蓮，外來植物，單葉對生。甜麻，假黃麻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護生，中藥名：黃麻，性味功能：苦、寒，清熱解暑，拔毒消腫。